国际能源的介绍受到中东战火影响，经济部处长今表示，这2礼拜来呢，中油已经了33亿桶。也那大家上界关心的就是国内油钱敢会来起价呢？因是讲会继续观察，避免物件起价。不过，这雷星邮轮宣布讲，对20开始呢，那准者对家人触发的探索先好，一个人一暗就会加收600块的燃油附加费。 因燃油价格上涨，类星邮轮宣布，从20号或之后做出的新预定，将征收每人每晚新台币600元的燃油附加费。雷星邮轮发出客通知，讲因为燃油甲相关成本升悬，征收燃油附加费。未来附加费会根据燃油价格变动做调整。现在连机票都涨啊，就是只要交通工具都要用到油，我觉得有这个需求，就是还是要承担那个成本。既然都要出来玩了，其实差那个一点点是 OK 的了。 国际油价一直起18布兰特原油一桶上悬到103.62美金，西德州原油一桶上悬到95.33美金。对已经累积亏损804亿的中油来讲，初九开始汽油拢总吸收3.9块，柴油吸收3.7块，10日开始汽柴油搁再吸收油价，这2礼拜拢总汽油吸收13.4块，柴油吸收14.6块。针对价钱的部分，不是针对到底你有没有。 补足货源，我有钱，我才能买得到货气吧。2周到底亏损了多少？差不多33亿左右。专家讲，若是以目前中油吸收油价的水准来算，国家目前中油净贷敢若剩500亿，而且16礼拜4个月会达到真崩，后续还阁看国际油价变化。 原油价格在每桶70块美元的话，那我们还是能够原油进口成本、燃气成本、燃气发电成本是可以控制住的，暂时拖长，那可能才会造成我们目前国内能源成本还有物价大幅的上升。专家讲，若是中东战事会当伫3月结束，而且对全年影响无大。不过，若是战事时间拖长，除了中油需要政府增资，恐惊嘛需要民间吸收油价，才会当互亏损超过800亿的中油债务未影响伤大。记者采访报道。